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 T。变态在教育部的定义是不正常的状态。那如果把大家都变得不正常，也就没有所谓的不正常喽。殊不知，在这社会里，其实大家都有着自己的不正常，只是为了融入社会生活，大家都在假装正常。又或者，昆虫需要经过蛹的阶段才能进化成成虫的阶段，也叫做变态。因此，本来是正常的人，经过了某些特定的阶段之后，突然就跟别人与众不同了，就称之为变态。所以我们也可以把屎事称之为变态，虽然他本来就是个变态。又或者把蜘蛛人叫做变态人，同样的绿谷初九在他的世界里一开始也被当作变态，因此变态也能够被解释成那些不受世俗成见所束缚的自由之人。当然违反法律还是绝对不行的。总之，变态对我来说绝对不只有贬义而已，变态在我的业界反而是一种奖励。觉得这类影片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按下订阅开启小铃铛哟，当然也可以加入会员，每个月赞助 RT 多喝两杯饮料补补脑。今天我们就来盘点动漫界里的那些有趣的变态吧。首先是搞笑漫画《日和》里的熊吉，就是那个常常出现被警察带走的家伙。是的，警察先生就是这个人。那个出现在各大梗图的男人就是我们熊吉。你看看，马上就为大家带来第一种时常违反法律的变态。而熊吉作为日和众多变态之中最强悍的变态，他的名言就是：我只是察觉到如果露出下半身的话就会莫名的兴奋，我不是变态呀。又或者，我不是变态，就算是变态也只是惯有变态之名的绅士，我也只不过是被大三角板玩弄于股掌之间的一名牺牲者而已哦。是的，就是如此浑然天成的变态，全世界就只有他们熊吉做得到。而他之所以常常被捕，不外乎就是偷了喵美的泳装穿在身上，偷窥向美洗澡还学狗叫嫁祸给他人，偷了喵美的资历前端并且含在嘴里。总之，熊吉干过的这些事情都绝对不能干，不然你就会像我一样现在在看守所里写稿。再来是JoJo里的极凶极恶的变态吉良吉影。作为JoJo系列里号称最弱的 boss， 虽然某些意义上他其实是最强的。本来只是个普通上班族的他，一心向往平静生活，最好是跟植物一样安稳不动，那就太屎巴拉西了。结果这人偏偏有练手癖，都是因为他小时候看到蒙娜丽莎的手就这么肃然起敬，从此就这么爱上了女人的手。当然你只是单纯喜欢看别人的手也就算了，偏偏这货喜欢收藏手手，这样才能随时随地拿出来观赏，那要收藏的话就必须有所割舍了。因此当吉良吉影无法割舍他的欲望时，割舍的就是对方的手。当然这也是在现实生活中绝对不能做的事。那么啾啾最有人气的反派 Dio 是不是个变态呢？他都说他不当人的，绝对是个不折不扣的变态拍了啊！是谁会打不赢对手就把对手的狗给煮了？この Dio だ！是谁会把不到妹妹就强吻人家？この Dio だ！那是谁会受到义父的百般呵护还对义父下毒的？この Dio だ！那是谁感受到人类的极限就不当人的？この Dio だ！是的，这就是咱们的 Dio。说真的，能够当 boss 的通常都是有过人之处的角色，不管是心理上还是生理上。再来就是东京口食种的月山喜，作为一位拥有完美绅士外表的美食家，对于料理食材方面的技术十分的拿手，尤其是在料理人类方面更是炉火纯青。毕竟他自己就开了一间专门料理人类的餐种餐厅，对顾客们提供各种类型和不同食法的人类。然而这餐厅对人类来说肯定是变态到了极致，但是对于餐种来说就像你吃牛排一样正常。这大概就是这部漫画想要表达的中心思想了吧。而月山崎对于食物的狂热就疯狂到了变态的程度，更别说他对咱们主角积木那可怕到病态的爱，尤其是那幕最经典的吻手帕之战。下の幸福にとって星の発見以上のバラだ。カネキ君、思い出すよ。就
竟有谁看了这幕还觉得他不变态的呢？虽然我觉得还蛮有趣的，其实倒是银魂的近藤勋，作为以新撰主局长近藤勇为原型所产生的角色，这家伙完完全全就是不一样的人物。除了重情重义跟剑术可能比较符合近藤勇以外，他就是个不折不扣的变态，尤其是对 SM 游戏有着特殊的执着以外，还是个暴露狂。当你整天若无其事里不穿衣服出现在众人面前，还不觉得自己是个暴露狂的时候，你就是个合格的变态了。不过他为人的性格其实非常的好，就是不太喜欢穿衣服而已。再来是同样银魂的变态原非昌普，不得不说银魂的变态是真的不少。这个原非昌普作为御行番众的忍者，却是个不折不扣的抖 M， 你越骂他他越是高兴，跟咱们近藤勋搭在一起根本刚好而已。不过最重要的还是他是个巨乳痴女，就算刚好又是个变态也只是刚好而已。像这样的变态绝对是在场的各位最喜欢的类型之一，有种就不要欺负银石，冲着我来就对了。来，我身为一位被虐待兴奋无法自拔症的研究从业人员，有义务好好的为仓虎检查检查该如何医治。明天你就到我的诊所来，让我好好地为你做全身的真体检查。那是武装炼金的蝴蝶男，这位角色大家应该就比较陌生了。这人本名蝶野公爵，从小身体就非常的差，却是个百年难得一见的奇才，又靠着多孔阿塞遗留下来的某项研究，从此变身成不完全的人工生命体蝴蝶假面男。而他最厉害的就是制成一格的变态美学，虽然是个变态却相当的有魅力。而他最有趣的地方还是他毫无保留的展现他个人的美学观，当你不尴尬的时候，尴尬的就是别人。而咱们蝴蝶假面都出现了，就绝对不能不提他的大前辈疯狂假面。是的，就是那个无人不知无人不晓整天将内裤套在头上的大侠。比这么周星驰还早验证蒙着脸比较厉害的原理，就是我们的疯狂假面。而他本人其实是红优高中拳法部的 S 色成狂野，没错，中国古拳法什么的也不是他的对手，幸好他拥有一颗充满正义感的好心灵。不过他却继承了妈妈的变态血统，是他的变态之力全都是从妈妈那边来的，只要在他将内裤套在头上之后，就会瞬间变成超变态英雄疯狂假面，使出各种神奇的变态古拳法惩奸除恶。如此变态的超级英雄怎么能不受人尊敬呢？再来是我英的丰田石，在那严谨又强又聪明的超人海之中，就有那么一位最特殊最做自己的变态，那就是我们的丰田石，丝毫不在意同学们的眼光，大拉拉里各种表现自己内心的欲望。而他的人生目标就是受女孩子喜欢，你说他很色很烂很没用，并没有，好歹他也是靠着自己的聪明才智与死缠烂打来到了我英的前20名，看似平淡无奇，长得又矮，殊不知他的脑袋却是灵活的比谁都还精明，尤其是靠他来达成自己的欲望的时候更是无坚不摧啊。如此诚实做自己的变态该去哪里找？那是死神的聂简历。身为护庭13队的第12番队队长，同时还是第2代技术开发局局长，如此深厚的双重头衔肯定不是什么简单的角色。是的，他就是个沉迷于极致人体研究的变态，为了研究他可以丧心病狂到无人能及的地步，因此他把自己的身体改造成可以隐藏并携带各种武器与装置，诸如耳内藏着镰刀，随时带着肉体再生剂之类的，完完全全就是我们疯狂科学家的典范，全尸魂界唯一一位走在潮流尖端的男人。而这么聂简历最讨厌的就是完美二字，因为一旦达到了所谓的完美，剩下的就只有绝望，没有任何进步的余地。不愧是最丧心病狂的变态科学家贝特鲁吉乌斯罗曼尼康帝，是的，他全身上下无一处不露变态的性格，他就是我们吕明的怠惰之罪的私教。而他的不可释之手更是经典重现了妖精旋律的可怕力量，过去还是正常人的他究竟是经历了什么样的折磨与苦难，才会变成现在这样头顶马桶盖、身形消瘦、眼神却又充满艺术的变态呢？倒是巨人的韩吉佐耶，跟咱们聂简历一样都是疯狂的科学狂人，凡是只要对某项事物陷入无能能及的痴狂程度，都可能在无意之间就遁入了变态道的行列。而咱们的韩吉就是因为他对巨人抱着无比的仇恨，某天不小心踢飞巨人的脑袋之后，咔的一声，一个开关就在他的脑袋之中打开。难得巨人的脑袋这么的轻呢，我想应该是跟某些人一样脑袋都装死的缘故吧。不过咱们的韩吉不这么
么想。为了搞清楚一切，韩吉遁入了回不去的深入身体研究之中。他研究巨人的手段，那是最好不要知道比较好的变态啊。那么咱们变态角色的最后一位，就是那个绝对不可能不提的西索。作为漫画中最有魅力的变态反派角色，西索说他是第二，绝对没有人敢说他是第一。除了冷酷情杀人如麻以及超强逆天的战力以外，反复无常又爱骗人才是他真正的卖点。变态不坏，众人不爱，反映在他身上只有实至名归而已。不过最令人陶醉的还是西索的杀气满到最高点的时候，那个暴走的狂气状态，只有我们的西索能够表现出其魅力。那么都说到西索了，就不能不提咱们西索的中配福爽大大当年的演绎。哦，我好想现在就毁掉你。我要到等果实成熟之后，因为现在毁掉你实在是太可惜了。我要到等欲望累积的更高，我要忍耐，我要忍耐，忍耐，忍耐。真的是完全不输给日版的精彩演绎啊。什么？你说为什么没有龟仙人吗？他就只是个单纯的老色胚而已，还不到变态的境界。那么今天的盘点就到这边，还有许多没有提到变态又有魅力的角色，欢迎大家在留言区分享给各位。我是阿T，变态在我的业界是一种奖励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